然后太贵也舍不得吃。最贵的是多少钱呢、50公克应该是300-400欧元。过度劳累之后，腰腿酸痛，好像身体被掏空。刚运动完回来，然后最近一直很认真的每天在想，给自己弄点什么好吃的。不过今天终于不需要想了，我有老师，那我去换衣服了。好，我已经到家了，换了身衣服。我其实会发一些我自己做的东西给你们看，但我有时候没有发出去的，不是我没吃饭，只是可能很类似。吃很重要嘛，对于身材的话，3分练7分吃，肉也就这些肉，菜也就这些菜，我该怎么变化？今天翻身的机会来了！拜托了冰箱同款，手把手教您摆脱黑暗料理。安排拜托了我二节目组，他介绍了安老师，听说一个很有名的安老师，我也去查了一下，确实很有名。那我今天就不自己发明，不自己想，今天让安老师来帮我想一个更好的健身餐。来，那我们现在一起打电话给安老师。Hello， 安老师你好，我是 Jeffrey 董佑霖。老师，你感觉有点紧张哦，就是有点紧张。哎，我怎么感觉他们描述你跟我看到你不太一样？他们描述你非常胖，谁说的我是特别胖？我是有肚子，是硬的还是软的？软的。那你没健身嘛，所以我可以来教你做一些健身餐。你有什么想要做的，可以提出来，我来教你。咋的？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我听说你在韩国有开健身餐厅。哦，你怎么知道的？这很多年之前的。哦，裴勇军。哦，我知道，他身材很好。他刚开始那个拍身材的照片的时候，出了一本书，他觉得哇，这运动的时候去哪个餐厅都不行，所以他想要的一个梦想就是健身的人能吃的餐厅。所以我是研究了差不多6个月的时间，我做一个菜，然后大夫跟营养师跟着，哇，这个是功效是怎么好，这个营养是怎么搭配的好，学习了很多。你有什么需求的菜？我每天需要吃到180克的蛋白、碳水、脂肪各30公克，调味料我都不会碰，糖我不吃，一天吃1187卡。哇，好低呀！有比赛吗？没有比赛，但是这个比赛是给自己比的。我的健身教练给我看了裴勇俊的照片，我完全没有想到他身材是这样子。它是那个减碳水化合物，只能吃一个东西。What？那个地瓜。红薯吃的最多东西是什么？地瓜跟鸡胸。蛋白质含量是最高的嘛？今天我们试试那个红薯吧。哎，可以啊，好啊。那我们先看看冰箱吧。但是我的冰箱没有整理过，原汁原味的冰箱。哇，冰箱这么大。Jeffrey， 我想要说一句话。你说你的冰箱好乱，我觉得哇，刚刚的，这个叫乱吗？不乱吗？对，不乱，这个叫整理好。OK，这些喝的我就不用介绍了。这是我每天早上会吃的麦片，碳水化合物含量最高的养乐多，每天会喝1到2瓶，帮助代谢的。我是每天喝1罐。太胖了啦！这个是 bagel 面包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月开始一天会吃一点点，不然我训练没有力气。这是卤的那个牛肉，生牛肉。这是准备水煮的卤汁，我给你看一下啊，你一看就知道这个牛不是很油的，因为它白白的东西很少。我就看着这个，我觉得哇，你真的是会做饭的人。平时喜欢吃韩国菜吗？在冰箱里面有那个韩国的调料。
你有看到是不是？其实我不能吃辣的，但是因为我看那个韩剧《Itaewon Class》哦，现在最火爆的一个电视剧。它讲的是他们在 Itaewon 开餐厅，就很追逐梦想，我觉得很励志。因为我有在韩国工作过，哇，真的？我就住在那个 Hamilton Hotel。哇！我就上淘宝把这个韩国菜需要的东西我都买了，做给我的家人，我自己不吃，因为石锅拌饭嘛，太辣了，而且太胖了。这边就是所有的青菜，菠菜、芥蓝、香菜、大蒜、娃娃菜、芦笋、青椒，你刚刚说的红薯啊。哦，好棒！你要看一下我的肉吗？看一下肉吧。冰淇淋。哦，冰淇淋，这个不吃了，不吃了。哦，看得到不会馋吗？那我看看这些东西的时候，我就打开看看自己的照片。算了，不吃了。哇，控制力好厉害。这个哈根达斯啊，这个的就放了1年半了已经。这边都是我最爱的肉。乌鱼子这边就是我有收藏的一些火腿，因为我有收藏红酒，然后也有我之前去比利时、西班牙买的火腿，有一些是特别贵的，然后太贵也舍不得吃。最贵的是多少钱啊？50公克应该是300-400欧元。西冷牛排，这个是和牛，这是一整条12公斤，我是托了很多的关系才买到最划算的。我另外一个朋友也是拿类似于这个的，我是他的1/3。您平时买菜的时候特别在乎价钱的吗？我其实特别在意这个东西，因为我自己是学商的，我一直是很小气的人，不能让自己吃亏，我一定会想尽办法等到最便宜的时间。你脱单买过什么呢？比如纸巾啊、鸡胸肉啊，鸡胸肉一次就可以凑好多。Everything chicken， 哦，手部的都有，鸡腿、肉块、鸡胸，鸡胸也有。这些我2个礼拜就吃完了。最下面是分装好的虾仁，1餐的分量。哇，细节好细的。三文鱼、鳕鱼、比目鱼。那这个东西都是你自己做的吗？你看到的这些都是我自己会吃的，我家人吃的东西不在这儿。我刚才看了那个冻库里面有我一年半的冰淇淋，你平时不爱扔的吗？我也是很舍不得丢东西的人。比如说我在外面吃东西，我一定会把东西打包。比如吃西餐，狗可以吃大骨头，我所有剩的大骨头，我还会去跟餐厅说啊，别说不要的大骨头留给我，因为我有一只狗